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想给你快乐，为你解冻冰河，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。放假喽！我想去长沙、武汉、重庆、北京玩几天，就算没钱也想浪到洱海边。丽江、新疆、长江是我的天地，香港迪士尼，古城西安和万帅万酒，稻城看风景，成都火锅走一圈再回家刷。是不是又咳嗽了？能不能长点心？橙子切开，把身体掏空。鸡蛋搅，糖牛奶继续搅，灌进去，悄悄给保鲜膜扎个孔，蒸。哼，多简单！灵魂美食，对自己好。